阿根廷恩特雷里奥斯省 Entrez Ros 迪亚曼特市地面出现了大规模裂缝，并有部分住宅受到损毁，导致居民被迫撤离。受影响的地区包括 Crystal Escador 纪念碑附近的地区。当地警方表示，裂缝可能会在任何时刻进一步扩大。当地的消防部门和宪兵已经准备好随时待命进行救援工作。这一情形被当地的居民用手机拍下，并在网络上疯传，同时大家互相转告裂缝正在逐渐变大的现状。目击者表示听到裂缝下有水流声，并警告趁在河岸一侧有约30米深的缝隙，山脊的上部和下部之间均有裂缝出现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